我国现行婚姻法规定的一夫一妻制是建立在一男一女结为夫妻基础上的婚姻制度。那么这个规定是符合我国的国情和历史文化传统。那么据我所知，目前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都不承认同性婚姻的合法性，因此《民法典婚姻家庭编草案》也维持了现行婚姻法规定的一夫一妻制。那么这个草案呢，已经在中国人大网全文公布，向社会征求意见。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